这么大的暴雨，今天咋回去哦？暴雨哪来的暴雨啊？这么大太阳啊，这个是鲍鱼吗？这是我的红烧鲍鱼，鲍鱼不好吃，干得很。加点五花肉就不干了呀？有肉吃是吧？逃不掉的。先炸个虎皮蛋，这不嘎嘎响。一二三四，哎，才六天。这才是五花肉哈。你今天没开车吗？开了。自行车算什么？哎，我自行车。会醉吗？猜。不能酒驾啊。自行车也算酒驾吗？明子古问。再来一点腐竹。你们吃红烧肉里面都加些什么菜呀？肉。要不要听听你在说啥？跑道工，三十只鲍鱼，你们真的一只都没给我留，全杀了。看上去好诱人。妈妈吃馒头啦！哎，就一个菜呀、啊。老板没报账啊，今天。煎鲍鱼红烧肉还想怎么样呀？一人两个鲍鱼，好吧？真不错。抢酒的，来！哎，咋了？哎，怎么这人开小灶啊？给我吧，我刚放一桶，是毒食，不太行。阿飞，阿飞，老阿飞，阿飞。哎，他们身体嘛，让他们吃。主要不是因为我抢不到你。小伙子嘴还挺硬。我的三明治。哇，来搬！其他人还在吃饭，这两人已经开始打包了。Cheers！ 哎，给你闻一下。喝，又是破费的一天。